低糖良方，香港低升糖飲食倡導者，自2017年起專注研發無糖朱古力、無糖糖果同低升糖蝴蝶酥等健康零食。社會使命，面對全球糖尿病患者突破4億，香港每10人有1人患病嘅嚴峻現狀，我哋深信透過正確嘅低升糖飲食，能有效預防同管理疾病，讓每個人都能從食物中獲得健康同快樂。核心堅持，嚴格遵循無糖低升糖標準，選用天然優質原料，實現讓生活多一點甜嘅品牌承諾。產品突破，我哋最大嘅成就係讓糖尿病患者都能安心享受濃郁順滑嘅朱古力、豐富多樣嘅軟硬糖果、酥脆可口嘅蝴蝶酥，重新定義健康零食嘅可能性。精準服務糖尿病族群與前期患者，實行體重管理人士，注重健康飲食嘅家庭。市場見證，產品於多場員工同外展活動中廣受好評。最深刻嘅客戶心聲，無糖零食真正讓糖尿病人重拾幸福感。低糖良方，用科技創新還原食物本真，讓健康與美味不再需要取捨。